那以后要怎么控制 VBA 的一些自动化，其实就是要靠这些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第一个就是我们来开始撰写那个按钮的这一个程式。那我刚刚讲过哦，建议各位可以把它浮在上面，可以稍微缩小一点点。那我们好处是可以这样看，那再来撰写程式。接下来就是插入哦一个模组，这边有个模组对。请在模组上面呢再插入什么，插入一个程序。那这个程序主要就是说当我按钮按下去的话会呼叫它，所以这个模组的名称我们取叫做门号好了，假设叫门号，按确定就可以。这个时候它帮你加一个程序啊，如果字太小建议各位可以从工具的选项撰写风格啦，9号字太小了，给它到14好了，可以按确定，字稍微大一点。那接下来怎么跑这个程式哦？我按一个 Tab 键， Tab 键主要是缩排往里面一点，因为最好是有阶层，不要全部都挤在同一个栏里面，这样看起来会程式会不好阅读哦。那我们要怎么样？第一个就是跑回圈，我刚讲过嘛，从第四列一直到第103列，我要重复做那一件事情，我需要一个 for 回圈，所以请你打一个 for，i 是一个变数，等于4到103，那它的叙述大概就是这样，也就是告诉 Excel， 跟他讲说，你帮我做一件事哦，重复做几次呢？从第4到第103，就做这么多次，它会自动帮你做。所以以后你要重复叫电脑做事情，记得第一个，你要懂得告诉他回圈，回圈，那回圈一般列我都给 i。如果是蓝的话就给 J， 如果所以蓝跟列通通有的话，一个试算表全部都可以帮你做完了。好，那我们第一步就是跑回圈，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做什么，输出结果到哪里呢？到一栏。所以呢这边的话我打一个输出结果到一栏的这个储存格位置，所以这个储存格在 Excel 里面VBA 里面呢会需要记一个叫 Sales 的物件，这就是一个物件，它代表什么，代表储存格。那他会问你说，你这个储存格的位置在哪里呢？你刮胡，那因为我这个有没有，它会出现 row 是列的意思，哪一列呢？那因为列会变更，所以 i 列了，它会456啊，哪一栏呢？一栏，输出到一栏。从这边可以看到有没有，我们可以输出的就是手机，这个就是一栏。 OK， 那后面的公式是什么呢？等于后面就是资料编辑类似的09空一格 and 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在资料编辑列 and 前后都不用空格， VBA 里面要空格，这个是第一个差异啊。and 什么呢？ and 再来就是 and 电信业者啊，电信业者之前我们是按一下 F4 就好，可是在这里表示的方法不是 F4， 而是 F 栏的同样一列位置，这个列位置会变动，所以我们直接把前面的复制贴上过来就可以了。贴上之后的话，把这个栏数改成 F 就可以，也就是说呢 09 这一列的11放过来，对，那后面的话呢，再加上什么，加上区码，所以再一个空白 AND 什么呢？ AND 它，那它怎么表示呢？它是叫 Sales and sales G 嘛，对哈，所以这边改成 G。不过呢，它要格式化，那格式化在Excel 里面叫 test， 可是在 VBA 里面第二个不一样，就是换一个名称叫 format， 使用名称不一样，其他用法都一样。format 刮胡，给它一个储存格的值，就是它后面逗点给什么？000一样的用法，跟 test 一样用法，这样他就帮我 format 了。再空一格，这边好像少一个什么，少个 dash， 所以 and 先给一个 dash， 对不对？然后再空一格，记得 and 前后都要空白。然后呢，快要完了，所以这个地方在后面再加上一个什么 and 一样的东西，所以把它贴上，只是把G 改成 H， 这样就完成了。好，那完成之后的话，这个部分的程式比较长一些，各位可以参考一下那个云端白板或各位的讲义。那做完毕之后呢，
各位直接怎么样？如果要看结果，直接按什么？按这个执行就可以，它就会直接怎么样？帮我把这个回圈全部跑完，直接输出了。如果你程式没打错，不是红色的字的话，那就会看到结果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希望哦，这个执行不要太快，慢慢执行的话，你可以利用侦错里面有个 F8， 它可以慢慢的去执行啊。不过这个后面再讲，那试试看哦，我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执行有没有看到？全部都跑完了 ，OK。那等一下，这个如果你们程式码没有写错的话，按一下执行，这个按钮执行的话，它就会自动怎么样，帮我们把它跑完。那跑完之后，哎，可是问题，我们将来当然不可能说直接在这边按执行吧，一定需要什么？需要一个按钮。所以等一下再跟各位讲，哎，建一个按钮。那如果输出之后的话，我会希望怎么样，把里面的资料清除掉。所以还是需要一个什么？清除的按钮，两个按钮，哎，怎么做出来 ？OK， 请各位试试看哦。那我再把重点讲一下哦。第一个 ，Visual Basic。第二个的话呢，记得哦，模组先插入模组，在模组记得游标不要放这里哦，游标放这里，插入程序是没有的，要插入在这边插入程序，名称叫门号，再把这两行这三行程式打上去，好就可以了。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试看哦。